小、国中、高中，还有专科生在这里的一些乐团艺人哈，他们很喜欢跳舞，很喜欢唱歌用乐器，所以我们就组了一个团。好，我们的团叫蓄势待发 ，WHSFG。那它有它的定义。那等一下，我原本是有品质，那好像有些状况，那等一下就是可以就慢慢的，也可以站在后面，也可以站在前面这样。那他们等一下会有带来一些原住民的舞蹈，那还有一些歌曲，那还有一些就是国小生的一些他们在学校学习的乌克丽丽，他们都会有一些表演。那距离我们时间还有大概10到20分钟，我们在预备当中。那如果你们可以在我们还预备当中，你们可以慢慢去买个东西，然后慢慢享用，再过来听他们的表演这样。那也请你们多多支持他们，这些小孩子他们很喜欢这样，然后就是要透过这种方式，然后给他们支持，给他们信心，然后给他们可以继续在音乐方面有更多的发展这样。哦，可以先慢慢的先去买东西，支持一下我们商圈内所有的店铺老板哦。那我们先做一下预备。很香，怎么讲？很香，不是吗？那跟那不那乌达斯啊！煮饭呢？阿弥达阿弥达阿弥欧吉耶！阿达那我们那把兵的，那孩子怎么？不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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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乌达斯。真的吗？那为什么会把它直接写在那上面呢？吴大师是海绵体的意思。
大的坏，为什么你会把那个东西写出来的？对，很黏体的。啊 ，BB 是洞口。对，桃山村的，不好意思，扯远了。对，桃山村的隧道是不是？
剩下的文字单字的话，只剩下100多个字而已。100多个字。对，因为以前流落的部分有没有，有的都没有保存起来，然后一些祈祷有没有，都已经过世了。鲁港甲兵，鲁港甲兵，更温机，更温机。沙因不朝是没有，乌都玛尼鬼鬼，罗嘎扎来，黑老罗因。一束瓜啦，一束瓜啦，一束瓜啦，一马哈马阿姆。老黑本阿三怎么了么？我要欢迎。朋友的马路是个烂古人。我那啥意思？我那啥意思？花束花纹，我那啥意思？
的时候，舞大师比比，舞大师比比，舞大师比比。大光大门的水，龙江的森林。我们的钢琴手，好，我们的表演要开始了，我们接着的展演即将要开始。那我们还没有开始之前，我可能做一个小小的介绍哈。OK， 那个我们的团员，那个金火 band， 还有我们的林峰 band， 还有我们的明火舞团，我们还有个人的舞蹈，然后都有在这里哈。来，请上前面来。
来，我在前面，让大家认识一下哈。然后我们还有一个 Super Girl Dancer 在旁边，因为他们是非常 Super Girl 的哈，所以他们有另外都是当地花莲每一个国小的学生。那这边当中还有什么国小？这边是中华国小，什么国小？美智国小，什么国中？美伦国中，什么国小？好，这边是国小，都是国小级的哈。那我们这个少女是，她们很喜欢跳舞，很喜欢唱歌，很喜欢学乐器，所以呢，我们是老中青一直传到下面，我们就让他们去发挥哦。好，那可以给他们一点掌声吗？他们等一下很多表演嘞，谢谢。好，来，请到旁边。谢谢。好，这边后面接下来介绍的是我们街头，我们去考街头的就这一群，下一次就换那一群 Super Girl Dancing 去考街头了。那我特别介绍，可以往前一下吗？一直往后，我好有压力哦。好了，可以了，背上去了。好，这边我特别介绍，这里也都是学生，都是学生。然后呢，都是花莲当地的学生，我请他们做介绍。你哪一个学校的？海西高中。四维高中，海星国中，海星高中，慈济大汉技术学院，相不相信？知道了。那等一下表演的时候，请你们不要吝啬的给他们支持，投入那个心内，因为他们很有梦想哦，才会组这个团体一起来做这音乐的一个活动哦。那我们接下来就要开始他们的表演了，谢谢。当中如果你们饿的时候、累的时候，请支持旁边的店家，左右两边店家，然后去买吃的，可以在这边欣赏。然后当你渴的时候，再去隔壁，好，再可以到里面去，也可以到那边哈，支持我们当地的店家哈，让他们的生意更好、更旺。新的一年有不一样的。好，这时候我们第一场的表演就是由我们鼓手 show time 时刻。Every inch of you is perfect from the bottom to the top. Yeah, my mama, she told me don't worry about your size. More it's like a little more booty still whole at night. You know I won't be no stick figure till we cannot be done. And that's what you're into and go ahead move along.Because you know I'm all about the bass, about the bass, no trouble. I'm all about the bass, about the bass, no trouble. I'm all about the bass, about the bass, no trouble. I'm all about the bass, about the bass, no trouble.